两个成龙一起玩坏励志，因此片惹男友吃醋，励志彻底退出娱乐圈，交流频繁，惹上麻烦。李连杰为何不出手教训成龙？在电影双龙会里啊，两个成龙和励志频频发生肢体接触的片段，让很多网友都表示大饱眼福。据说阿然在拍摄电影的那段时间，经常出双入对的一起出去吃饭，不光在片场非常交好，有的时候还会有一些私下的往来。在拍摄电影某些剧情的时候，导演还给励志选了一些较为暴露的衣服，这导致成龙的眼神在拍摄时总是偷瞄励志。虽然这是电影人物的设定，不过在播出以后还是引起了轩然大波。后来很多的媒体把他们两个人的事儿啊，用交流频繁来概括了一下。不过话里面的调侃之意，谁都能看得出来。那段时间励志已经是李连杰的女朋友了。传闻李连杰在知道了此事以后大发了脾气，在片场就将手里的水杯摔到了地上，连助理都吓了一跳，从来没有看见过李连杰如此激动的模样。在事后有人偷偷的将此事告诉了励志，希望他能够收敛一下自己的行为，不要让众人感到难堪了。不过这个时候电影已经上映了，两个成龙和美女励志交流啊，让很多网友表示没眼看。在片子播完以后，励志为了能够保住自己的爱情，也选择彻底退出了娱乐圈。很多人都认为励志做出的最后选择和当时的绯闻有着很大的关系，媒体不嫌事儿大的不停地把他和成龙二人挂上头版头条，励志只能早早地离开娱乐圈。很多观众在看了这个新闻以后纷纷表示，如果不是媒体添油加醋地去描述二人之间的事情，想必李连杰也不会感觉到自己丢了面子了。也有另外的一部分网友认为，如果不是励志和成龙二人在剧组里玩得太过火了，想必也不会引来这么多的侧目与非议。而且就连剧组的人员都调侃他们两个，由此可知他们在影片里啊到底是有多么亲密。加上成龙那会儿啊已经是一个众所周知的明星了，李连杰有这样的担心也不无道理。很多网友都很好奇，为什么李连杰在知道此事以后没有去找成龙的麻烦，反而选择让自己的女朋友退出娱乐圈呢？其实原因很简单，那就是两个人都是娱乐圈的前辈，不想因此事彻底撕破脸皮，毕竟以后还是要合作的。各位观众是如何看待成龙玩坏励志，比起退出影视圈却没有被李连杰收拾这个新闻的呢？